Congratulations, Professor. The operation is perfect, and the live broadcast effect was huge. Is my car ready? Of course, Wansheng International Company has prepared a celebration party, and I'm here to feed you. I will not be participating. But my investor is willing to give you a new contract for this live operation with a large percentage of commission in order to celebrate your success. The award has been applied for you. Well, when you come back, let's celebrate you. Do you think that I would participate in research for money? 不愧是特制的导师，才能在转弯处这么游刃有余。这款导师的确是太先进了，明摆着，这就生生用钱砸赢的。材料学方面的差距，短时间内真的是无法弥补了。真是差距太大了，没办法，怎么说这么久？ 这么说，我们所有的投入就都没有意义了。我就想问一个问题：3月是怎么把人从你们手里弄走的呀？问这些有什么用啊？新陵园已经独家直播了，现在全球人都知道人家成功了。北京，诸位，非常感谢大家在百忙之中来参加我们这个研讨会啊！既然现在3院 和鲁道夫教授已经走在了我们的前面，我觉得这个研讨会再继续下去已经没有必要了，就到此为止吧。接下来，小金会安排大家的返程事宜。谢谢大家。郑医生，我们新陵园为鲁道夫教授做的手术直播您看到了吧？我们老板谢总觉得手术直播非常有前景，我想问一下，您准备的怎么样了？金二哥，事已至此，交个底吧。你们到底是为了什么跟3月争成这样？为了耗材。 什么意思？一直以来，介入科用的耗材都是进口的。老师和院长都觉得是时候发展自己的耗材了。而前列腺介入栓塞术是一个新玩意儿，还没有出现一个很好的定义，大家都处于一个摸索研究的阶段，所以我们就想着以此为起点，推广国产耗材。难怪。那3月那边什么意见？他们不在乎未来可能会发生的科技制裁，为了能够尽快取得研究成果，所以 他们选择了万盛国际的进口耗材，而万盛也想借此机会打开中国市场。就这样，他们才会邀请鲁道夫。现在看来，还是我们太天真了。不用再说了，你们都已经尽力了。尽管鲁道夫教授已经走在了我们的前面，但是我觉得技术的差距微乎其微。 可是材料、平台、科研环境才是真正的原因呢。我们只有再想别的办法了。坦白说，孔主任，现在已经不仅仅是北大输给了3院，国产耗材输给了进口耗材。我跟郑人也是搭了前程，冒着风险来的。因为秦丽人，我们已经彻底把他得罪了。
他发话要开除我们俩。这笔账也要算在我们头上。为什么不算呀？谁让你们给他示范手术名额？那你想怎么样？现在人家已经完成了，人家完成了，难道我们就不能继续了吗？你的意思是说，现在我们也要向万盛国际订购这款专用导丝，然后继续挑战这个手术？不行，必须用国产导丝，这个手术的推行才有意义。老师，你也看到了，人家用的导丝和我们根本就不一样，以我们现有的水平根本就造不出来。对，你看，他也同意我，必须用国产导丝才有意义。这句话对。我认为，鲁道夫的手术并不完美，这款微导丝也不够好。这已经是我见过最细的导丝了。这个位置，它没有继续往下走，而是直接栓塞了膀胱上动脉的分支。在这个位置栓塞，栓塞剂是有90%的几率会被冲回，导致异位栓塞。所以我认为，患者在不久后便会出现膀胱无力、尿潴留等并发症。这台手术做得很糙，按照我的标准，这台手术是失败的。你有什么想法？孔主任，请再给我们3天时间，看看王远山的术后反馈。如果真的如我所料，我们还有机会。小金啊，你怎么看？老师，我们准备了这么久才说服院长，还把大家从全国各地请过来，是因为看了一台手术，都没有上手比过就放弃。我不甘心。没错，王远山做完了，那就再多找几个实验手术患者来。比赛还没有结束。主任，我想继续。孔主任，再试试吧。老师，那好，我们继续。继续。继续。哎呦，我可听说了，任老外已经在前头搞定了那个手术，也就是说，证人苏云都输了。你可说过了，如果手术失败，你就会开除他们的。说话可得算话呀！啊？还有，听说你之前各种吹嘘，说证人肯定能成功，现在大伙儿都知道他失败了。我告诉你，董老板可是非常不高兴啊！他跟他的朋友们已经决定预约鲁道夫做手术了。所以，要不证人苏云走，要不我走，你选一个吧，苏院长啊！进。院长，怎么了？我们之前不是在网站上宣传了前列腺手术吗？当时是有很多患者预约了，现在不知道是听到哪里的风声，就纷纷取消了，还给我们打了很多差评。各位注意了，海城说要开展前列腺介入栓塞术是骗人的，我跟北大的朋友都打听过了。所以我们要不要关掉这个后台评分系统啊？不要管，免得引起更大的反噬。那海报还要打吗？再取消吧。好。这个位置，
OK， 还有这个。这密密麻麻记录这么一大堆，你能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能。我跟你说啊，咱们这牛已经都吹出去了，只能赢不能输啊。有什么新思路吗？你看，这个位置就是鲁道夫栓塞的地方，离下面的供氧血管还有一定的距离，它无法继续前进，所以选择在这个分支就开始栓塞。我们要想做到精准栓塞，就必须继续往下走。他的导丝已经够细了，但还是下不去啊。因为血液是流动的，就像在流水中拿线穿针一样，它的视野、角度、力度都会产生偏差。不解决血管壁的摩擦阻力和血流速度之间产生的湍流对导丝的影响，根本就不可能成功。还是那句话，怎么解决？没想好，很难。哦，原来你有觉得难的时候啊。事实上，我做所有的手术都觉得很难。那我还真没看出来啊。因为我不想像我父亲那样，在我的世界里，我父亲是一个很坚强的人。自从我有记忆以来，我从没见过我父亲有过退缩疲倦的样子。98年抗洪，他3天3夜没睡觉，一直扛着。回到家之后就大病了一场。99年筹建医院，他天天熬夜。00年医院成立的时候，那时候没有客源，他天天东奔西跑，瘦了20多斤。那么坚强的人，最后却是那样走的，只留下一句晚安。我时常在想，是不是真的因为太难了，他想偷懒一次，就一次，他就离开了我。我不想像我父亲那样，所以每当我觉得很难的时候，我就告诉自己，我不能放弃，因为一旦放弃，就意味着结束。喂，郑医生，你还在北大吗？在。我有一个阿姨突然失明了，医生说是眼底血管缺血，所以无法手术。金耀武正在想办法呢。眼底动脉找介入科。他和金医生私交很好，而且这个人，郑医生，你也认识。那你现在左眼什么感觉？完全正常，就是这儿。金医生，你们来干什么？这位是郑医生的朋友。你，小陈，好久不见，你的事儿我听说了不少。你眼睛怎么了？总部邀请我去参加年度 VIP party， 我就想着今天早晨打一针玻尿酸，结果1个小时之后，我这只眼睛的视力就下降了。又过了半个小时，现在完全失明了。玻尿酸，眼科这边眼底镜看过了，视网膜血管缺血，怀疑是眼动脉畸形梗阻，准备进入造影再看一下。如果是血栓堵塞，那么短时间内的血栓还是比较容易通开的，所以放心吧。很可能是玻尿酸注射位置产生了偏差，某种原因导致生物大分子进入毛细血管网，造成堵塞，从而假性失明。生物大分子啊，可以考虑溶栓。溶栓？又不是血栓栓子，溶什么栓？堵塞已经超过2个小时，局部应该有血栓的形成。如果不及时通开，会造成真失明。啊！别吓我啊！我可不想失明。林姐，不用担心。这是我的亲人，能让我来做这台手术吗？
郑医生，你是不是有点太……对不起，小陈，让小静做吧。好，那林姐，咱们去准备手术啊，扶你，慢点。哎，好，谢谢，让一下啊。 以你们的关系，他应该选你才是啊，为什么选建武啊？准备注射，倒影。注射完毕。 眼动脉区域空白，没有血液供给。药剂酶30万单位，准备溶栓。看吧，果然还是溶栓了。剂量不够。怎么不够？因为患者还年轻，短时间内大量尿剂酶冲击问题不大，当务之急是尽快，再加30万单位。 导氧机，溶栓药剂酶，多少了？打了30万单位了。导氧。 行不行啊，简二哥？不行我们上啊。再加30。前方堵塞的很厉害，你在单线终身后，玻尿酸打分子无效。 我是不是真的要失明了？别担心，林姐，我在想办法呢。用粗微导管试试。不行，会损伤血管内膜，我不会选择这么莽撞的治疗方法。你再磨磨唧唧的拖下去，他可就真瞎了啊！ 小金，小金，你快换粗微导管。用粗微导管，小心些，可以的。你要做不到就下来，让这人上。你有本事你上啊！连自己都需要编旧胎，光会说嘴皮子的东西。 理智。借你的小艺人用。让开，你做不了的。 看好了，金二哥，玻尿酸大分子用微导管抽吸，力量太小抽不出来，所以要用粗微导管。导氧机。
注射器。左领有蛋，没事。要不证人苏云增，要不我增，你选一个吧，苏院长啊！你没做到的事，我做。看我如何把海城变成曼欧。花儿姐，等着看吧，我要让我的心外成为世界第一。世界第一。怎么还在吵那2个年轻人的事啊？您都知道了？我听说了。这个秦丽人做了这么大的手术，还精力如此充沛的大喊大叫，说明这个手术做得非常非常的好啊。海老，是我的错，着急了，还没等郑人和苏云拿下那个手术，就先去跟人家谈投资拉条件，结果半路杀出个程咬金，手术没能拿下，还失信于人，更连累了郑人的声誉受了影响。我们海城啊，自创立以来不顺的事儿就没断过，可我们不是都闯过来了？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那个时候，有我们一起和若天并肩作战。那今天，郑人、苏云，不也和你一起并肩作战吗？3个小时了，要在4小时之内痛快才能保住右眼，你自己说的。安静。怎么？我说的不对吗？还是你又想上台救场啊？动手！成了。还没完，要看造影的效果。
您这么看好他们两个？是啊，我看好他们两个，就像当年我看好若天和陈妙一样。苏黎呀，你看我们海城的标志，不管经历了什么样的风雨，帐篷下的3道线仍然那么稳固坚定。今天你、郑人、苏云，就是我们海城的3道线呢。只要我们坚守一属一德一患的3个信念，我们就能闯过这道坎儿啊！林姐，可以睁眼睛了。林爷，没事了。杨金梅注射2节多，术后注意护理就行。辛苦了，压住秩序吧。张部，给我用血管闭合器吧。林爷，那个很贵。你当他是穷护士啊？人家可是医美大老板。想起你爸爸了，按压止血。那年我妈心梗，要做心脏支架，我主任问我要不要用血管闭合器。需要血管闭合器吗？我来压迫止血吧。可以的。好。血管闭合器术后4个小时就能下地，但当时要1000多，等于我小半个月的工资。你爸爸看出我的窘迫，就主动给我妈按压止血。你让我想起你爸爸，你们俩都是好人。知道刚才我为什么选小琴不选你吗？不是因为我对过去事情心存芥蒂，我在想啊，万一我这眼睛瞎了，不能下在你手上。你是陈医生唯一的亲人，就等于也是我的亲人。你爸爸是位好医生，你要学习他，不能全向他。
我听说你还要继续跟郑人、苏云他们 PK 啊？输给鲁道夫，我认了；输给他们，我不服。你已经输了，还是2次。我说过，你的路很长，没有必要纠结那一时的得失。其实苏云一直都是我的狗。我本以为我已经摆脱他了，可没想到他又来了。我从一入学就很受老师们的喜欢，因为所有的考试我全部第一。让我终于有机会给潘教授当助手。我想好好学习，可苏云来了，他往那儿一站，吊儿郎当的。但潘教授却对他说：“你来。”我才是一柱。我学的介入，我8年连读博士，他才实习，连实操经验都没多少，然后他就做完了。潘教授问他：“你做过？”他说：“看过。”真是的。老师，您知道我为什么不读数学，读医学吗？因为数学是靠天赋的。天才存在的意义就是刷新普通人对天才的认知和定义，但医学不是。除了智商，还要勤奋。实践和经验才是医学的根基。可苏云他凭什么？不公平，真的不公平。那就比勤奋。怎么样，被我的精湛医术征服了吧？你没感觉吗？能没感觉吗？就一个字，爽！你再看一次。行，再欣赏欣赏。你的意思是说，给林娇娇开通眼动脉的操作，其实跟前列腺介入栓塞很类似？是。那之所以用粗一点的导管，是因为硬。对呀，硬一点呀，这样开通血管的时候就能更好的操作，可以到达软导丝到达不了的位置，好比水中穿线，粘线过不去，铁丝就可以。那要是这么说的话，只要操作得当，稍微硬一点、粗一点的国产导丝，也可以做前列腺介入手术，甚至效果会更好。对呀。说曹操就到啊！你真是傻人有傻福啊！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有人，看谁来了？
说说吧，拿个这么大的箱子，又想忽悠我们什么呀？那个，我是来和你们告别的。告别？公司要不行了，董事长找我回去。因为万盛国际的事吧？忙活几个月，被人抢线，前期的投入全都打了水漂。听说已经有很多医院在接触万盛国际，他们用这次的前列腺介入手术做敲门砖，打开了国内市场。一旦万盛进来，我们所有国产耗材公司就都……郑医生，这里全部都是介入耗材，有我们公司的，也有我另外买的进口。本想着是给您备着，以便不时之需。现在我要走了，箱子留给您。坦白说，作为一名医疗代表，遇到您这样的医生，真是挺头疼的。不过，作为一名保不齐哪天就会生病的普通人，世上还有您这样的医生，真是太好了。郑医生，加油！诸位，永远海城见。你怎么不留他呀？咱不是决定有国产导丝了吗？没有时间，无法判断这个想法是否可行，手术是否能够成功。必须成功，我加你那就是干。这是神经介入那边用的导丝吧？比鲁道夫那款要粗一点，但硬很多，也许可以满足对手术的需求。没有更好的选择了，谁能想到啊，一个区区的前列腺介入手术，最后竟然演变成了国际巨鳄与国产公司的生死存亡之战。咱们两只小蝴蝶啊，得赶紧想想办法扇扇翅膀。国产公司的耗材能耗几年，就靠咱们了。不是干嘛，这就变蝴蝶了。大哥，你时不时的还真说冷笑话啊？跟你学的。你在侮辱我的 DNA 吗？哎，怎么了？不，这有什么呀？你说导丝像孤独的箭，但我觉得导丝像群游的鱼。水流就是血管，单刀解牛，那不是介入，那是外科手术。鱼群穿珊瑚，遇水流针，遇同半臂，遇胸弦等，遇肾流锥，这才是介入。你说的非常有道理，但你这么吟诗作对不累吗？把简单的问题复杂化，把复杂的问题简单化，你能不能说点正常人能听懂的话？早点休息。哎，别，哎，你再给我做手势，挺好听。你干嘛呀？哎，你这人怎么这么小心啊？普金豆。秦令人要开除你和郑人，否则就撤资。那边虽然咬得很紧，但是我相信你们一定能攻克前列腺介入新术式，好好一起并肩作战吧。